这把马鲁逊的这个 N10钢蓝色版本的这个左轮，这是瓦斯动力，然后6厘米的版本。那客人委托我这边做维修。先来看一下它的外观。它这是一把蛋壳式的这个结构，那以吹气的方式，那它这把钢蓝色的这个左轮，它这个材质是塑胶制的，那它摸起来感觉是其实很像金属，这是日本在做那个玩具枪厉害的地方。那起初这个客人是说他的这个击锤在扳的时候转轮不会转，那后来拆开以后才发现事情比想象中的再严重一些。因为转轮不转的话，不外乎就是这个顶杆啊，或是这个轮子里面这个格数这个可能有磨损，可能就需要调整一下。让我们拆开来看一下。那我们现在把它拆开来看一下，还原当时的这个状况。我们现在很明显就看到它这个顶弹杆这边已经磨损了。然后它其实不只是磨损了，它其实是这一根本身就有点弯曲，然后头也掉下来了。那照这个情况呢，经过跟枪主讨论以后，我们必须直接复制这个零件。那复制这个零件呢，又不能做全钢的，毕竟这个零件它要对应的这个零件的位置呢，它必须一直跟轮子上面这个格数一直去做动，所以你今天做了全钢了，那之后换这个东西坏掉，所以我做了一个复合式的做法。首先我先切这个铝片，然后切完铝片以后呢，再把这个螺丝的部分呢，把它形状做到一模一样。当然也是需要一些时间。那总体的这个零件做好以后呢，就是这个呈现的方式。那这只是一个初胚，我们再把它细修一下。好，那我们把它细修之后呢，就会呈现一个比较顺畅的一个状态。那这就是一个完全的一个手工零件。那我们再大概来讲一下它的材质。这个材质呢，它主体就是以这个铝合金为主，它这个磁铁是吸不住的。那这个柱子呢，就是用螺丝去做的，所以它是一个钢制品。那以这样子的配置呢，这样配置它在顶这个零件的时候呢，它不会造成这个的耗损。
那它在这个位置呢，它也就只是顾及了一个摇背摆动的一个状态，所以它也不太会造成这个孔洞的这个严重的磨损，因为毕竟我还是有做一些这个比较细致抛光的部分。然后我就把它装上去。那我们现在就把它装好了以后呢，来看一下做动，然后它移动的范围就大概是这个位置而已。好，那我们把它装上去来看是最准确的。哦，那现在已经把它处理好了。当你装上去的时候，还有把它调整了一下，它不是说零件做出来就可以直接用。我们看一下成效。这个转的速度其实非常快啦，所以如果没有看清楚的话，会觉得好像没有在转。那其实枪匠的工作就是想办法把比较难取的零件把它生出来。那这边也感谢客人的信任。那之前看了我的之前的影片，把主人寄过来给我处理这样子。那这个是应该说一般的这个店家可能比较不会想要处理这个东西啊。那再提到这支的系统的话，它跟我之前介绍那个口库塞那个系统是有一点雷同的。它一样是敲击以后呢，从气室里面出气，那从旁边这个侧盖倒上来灌进去。所以以这种气室结构呢，在台湾是不可能会违法的。那再加上它的材质是塑胶材质，所以现在很多收藏家都转向收藏这一类的物件，比较没有争议。那这个客人呢是说他收到以后呢，他只有把玩啦，他把玩可能就是扣一扣扳机，或是扳一扳底锤这样子。那可能不知道做了几次，那零件就磨损了。那我后来拆开发现，它这一根零件似乎有被扳过的痕迹。那这个不知道是原厂的问题，还是那个另外他购买对象的问题啦。那反正现在有处理好，就是等同比较可以放心的去收藏的。